大家好，我现在在东北大学西雅图校区的这个门口，跟大家呢讲一下呢，申请 OPT 的时候啊，该怎么选择开始日期？因为美国呢现在非常多的硕士呢都是1年半的，那么呢秋季入学呢就是现在这个学期这个时候呢，毕业，那么就面临着呢找工作呀、实习啊、OPT。那么 OPT 的开始的日期呢，有很多同学呢有疑问，而且呢这个日期如果填不好的话，那么会直接影响你的身份，而且影响你后续的这个实习和就业。那么最早的 OPT 的开始时期呢，可以填你毕业之后的第一天。那么最晚的 OPT 开始日期呢，是不晚于毕业日期的60天。那当然呢，在最早最晚之间呢，其他的日期呢，你选一个日子也是可以。那么这个日期的决定呢，简单的一句话呢，就是完全取决于你找工作的进度这个状况。如果比如你手里已经拿到一个 offer 了，这个雇主呢是等着你去了，那你当然就是毕业之后的第一天你就去。比如当时呢，我读了2个硕士，我就是星期三一个答辩，星期四一个答辩，星期五毕业典礼，然后呢星期六星期天就开车从密苏里到了匹兹堡，然后呢星期二就开始工作了。那么像这样对吧？我星期五毕业典礼，星期二开始工作，那么你当然呢，你 OPT 就要定在这个你的毕业之后的这个第一天。因为呢，你如果在工作的时候报到的时候呢，你手里没有这张工卡，就是长得像信用卡一张的这样工卡，那么呢你是不可以工作的，你手里一定要拿到这张卡才可以工作。那么如果呢你不仅连没有 offer，甚至连面试可能都没点谱的，那么这样的情况呢，你就应该呢把你的 OPT 开始的时候呢弄到越晚越好，但是当然不能超过这个60天。因为呢你在 OPT 期间呢，你只要是 OPT 开始了以后呢，那么你的失业期呢就不能超过90天，就是你就超过90天呢，你的身份就失效了。所以呢，那你就在找工作的这个期间呢，你就尽量把它给延长一些。所以如果你没有 offer，那么呢你 OPT 已经开始，这样呢你就会很被动了。这里呢还有一点特别需要注意啊，就是OPT 的开始日期啊，不能够晚于你毕业的这个60天，哪怕是超过一天，也会呢在审理 OPT 的时候呢，这个不通过。所以呢，我特别特别建议呢，你在 OPT 的申请时候呢，一定一定要注意。虽然 OPT 的通过率呢是超过90%，但是呢，如果要是有同学呢在 OPT 的这个申请的过程中呢，如果遇到问题，如果没有这个表没有填好。这里边呢是非常非常难，因为这个申请呢，你不是向学校来申请，向学校申请你可以发邮件去问，你这个申请是向移民局申请，你给他打电话，给他发邮件，他都是不怎么理你的。而且我再多说一句呢，就是为什么呢？OPT 它的申请的这个时机非常重要，就是说呢，你要想在美国工作啊，你一定手里要有一张工卡，你最好呢是在能申请 OPT 的时候，就是毕业之前的。60天你就开始去申请这个 OPT， 因为它制作这个工卡，邮寄工卡呢，它是需要时间的。那我们就遇到很多同学的情况呢，这个工卡呢，它寄丢了，因为呢你在毕业的时候吧，这个宿舍呀，什么这个搬家呀，是乱七八糟的。那么这种工卡这样的政府的文件，它信封上就写了，这个信呢是不可以邮局给转到另外新的这个地址的。所以呢，你如果是原来这个地址查无此人，那么他就只好退回移民局了。那如果被退回移民局呢，就会有非常多的麻烦。所以呢，你呢一定要有一个固定的地址。像我们后人呢，其实呢，帮我们快车道同学、双流学同学是收这个工卡，有代收代转这样的一个工作的。所以呢，这个呢一定要注意，就是你的工卡别寄丢了。寄丢了以后，你又着急，然后呢又没法工作，又耽误挣钱，而且呢，在有的时候呢，人家这个公司呢。offer 呢不等你来，那么可能 offer 也没了，这样的就非常惨。好，美国求学就业找后人，我是陈阳老师，您的点个赞，我们下次再见。